解体各种与都市传说相关事件的都市传说解体中心，突然出现在女性房间里的神秘男人，这个男人究竟是谁？他的目的是什么？新人调查员弗莱季迎来了他的首次事件调查。当事件的谜团被解体时，揭示出令人惊讶的真相。都市传说解体中心第一话，在黑暗中窥视的眼睛。